么早让我下定，他们都是去过节去了。然后的话，我看了一下，好像大家的手还在，虽然我知道你们其中某些人今天买的东西有点多。然后呢，这是 UIC 计算机俱乐部 UICCC 所举办的第一期技术沙龙。然后呢，第一期有两个人，一个是我，还有一个是来自统计的刘学长。好，那我今天讲的主题主要是一些存储设备吧。那说到存储设备的话，我们第一反应就是硬盘。然后我们先忆苦思甜一下，我们看一下以前的硬盘是什么样子的。然后就是当年 IBM 最早的一块硬盘，然后的话它大概有1.3米高吧，大概。然后呢，当时这块硬盘的容量大概是5MB。然后这边有张近照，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基本上就是我们现在硬盘的一个雏形了，就是很多层碟片，但是呢它这边只有一个那个磁头，然后去读取，所以后来 IBM 对它进行了改进，它每一层都加了一个，所以就是基本上就是像我们现在这样子。那现在硬盘主要是有这么几个结构吧，第一个是这边的机械手臂，然后呢这边是磁头，然后呢中间这个是转轴，然后这边一圈一圈是一个磁道，然后的话磁道上这边有很多的这种扇区，这个就是存那个存数据的地方。然后这块还有一个是虚拟，就是我们把它虚拟出来一个东西叫做注目，我们一会儿详细的讲一下。然后我们先看一下磁头吧。磁头并不是说是贴在那个硬盘上，因为它里面不是真空，里面有一些空气，所以然后那个硬盘在高速旋转，所以磁头是离这个硬盘是盘面是非常近的。然后这边有几个类比，就是我们的头发丝烟尘，所以说硬盘它的工作，它对它的环境要求也是非常高的。所以说像这块硬盘里面它是密封的，然后的话如果有什么灰尘进去的话，对硬盘的损害其实是非常大的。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整个磁盘里面都有什么。那第一个一圈一圈的，这个就是磁道。然后的话，扇区是它读写的最小的一个区域。如果有一个数据在那个扇区里，那它一次性要把整个扇区都读出来。然后很多扇区会组成一个扇面。然后这个簇，这个东西呢，是你文件存在的最小的一个单位。然后这边我举一个例子，这是由李俊江同学给我提供的一个文件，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大小24KB。然后我们再仔细看后面，它并不是一个很完整的24KB， 它多出来了几个字节，但是呢就是为了多出来几个字节，它就占用了28KB 的空间，就是差不多这样一个原理。然后的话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圆的，所以呢最外圈这一圈它的转速是最快的，或者说它的读取速度是最快，所以这一圈就是 C 盘的地方。如果你的系统是由纯机械硬盘构造的话，那一块就是 C 盘的地方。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扇区的序号，扇区序号并不是像这个外面这一圈一样是按这种顺序进行排列的。因为举个例子，比如说我现在的磁头我现在在2那个位置，那我现在突然有一个指令说让我读取18的信息，那如果按照这种顺序排列的话，那它就必须要再去转一圈，然后转到18，然后再去找到那个数据。所以说它里面那个就是根据各个厂商的设定嘛，里面那个是不规则的。然后我们来讲一下这个柱面这么一个东西。那可以看到柱面是这么一块，就是说每一个盘的同一个磁道就是组成了这样一个，他们称作为面。那柱面主要是当第一个磁头把这一圈的信息写完之后，它不是去挪移到下一个磁道，而是切换到第二个磁头去写它的反面，然后呢再切换到第三个磁头去写这一圈，这样竖着切。那为什么要这样子呢？因为磁头之间的切换我只需要做一个电子上的东西，我只需要一个电信号，好了，它从上面就切换到下面了。那如果我想进到下一个磁道呢，那我需要整个一个机械的动作，那相当于电信号，这样就是非常慢的。然后的话硬盘里面其实还有非常多有趣的技术，
这边就讲一个吧，就是这个 NCQ 这个技术，就是方便快速的去定位，就是如果多个分散的数据，怎么样去更快一些？然后你看到这个要转很多圈，然后那个就很快能讲到。然后，这边再讲一个东西，就是说我们的文件是怎么删除的。那举个例子啊，这本书就是我们的硬盘，然后呢，我们现在在操作系统上看的东西呢，相当于这本书的目录。那我们对它的一些操作也都是在目录中进行的，我们并不关心它里边藏有多少个零一这样的东西，所以我们删除的时候只是相当于在目录上把这个东西删掉了，但是我们实际的翻到那一页的话，东西还在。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说，机械硬盘如果数据你不小心误删的话，它还是有机会能找回来的。但是，因为目录上没有了那一页的位置，所以那一页是可以被随意更改的。但如果被更改了的话，或者说被覆盖的话，那这个数据就不是很容易找回来了。然后的话，我们通过一些东西来介绍一下，就是硬盘经常会有什么样的参数。这是手里这块硬盘在京东上的一个标题吧，然后看一下前面，这个是牌子，然后呢，牌子上面是系列，然后这个不重要，然后。刷一下，电脑。这个不要摔，一会儿有的东西你们可以稍微摔一下，里面是你们舔学长的游戏。什么类型游戏？然后你的 MC 都在里面。别说出来。你口卡。我还以为是 MC。然后 TB 的话，这边稍微科普一下吧。不一样。Terabyte， 那 TB 之上是什么？哪个热心观众回答一下问题 ？TB 之上 ，TB 之上是什么 ？EB， 李导真厉害。没错，是 T， 先 TB 后。然后 EB 上呢 ？EB 上我看有 ZB，ZB， 然后 ZB， 再往上还是10，然后再往上去了 NTFS 的机器。那这个大概是什么概念啊？英特尔预计大概在2020年的话，我们所有的总数据大概会在40 ZB 左右。然后中国的话大概是有8 ZB， 占其中的8个，那基本上就是这样一个规格。再往上的 TB 那个之下的 GB 啊这些就不用再介绍。然后呢，第二个，然后在那个容量之后，容量之后的一个参数是转。那这个就是硬盘转，说明它一般是跟性能相关的，跟读写性能。然后呢，再之后那个东西是缓存。那缓存主要是起到一个硬盘内部和外界的一个沟通。然后另外，如果你遇到一些很杂碎的小文件，那么有这样一块缓存在这边的话，它的那个效率就会高一些。另外就是，如果你重复的去读取一些文件的话，如果文件已经在缓存，它就不需要再去硬盘里面再重新去定位到那边去扫描它。然后的话，在后面那个 SATA 3。那这是一个接口，那接口的话，它既然写了3，既然应该是第三代，那这是1、2、3代的这样一个速率吧。然后注意这边 G 小 B， 那这是一个就是常见的陷阱吧，就是一 G， 这个 B 是 bit， 然后这个大的 B 是 byte， 所以它写的是6，但是基本上其实连1 GB 都不到的一个速度。然后我们可以看到，那这是一个硬盘的接口，那这一半部分长的这一块主要是供电用的，然后对应的话就是这根线，然后基本这是电源上的一根线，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能拖4个硬盘同时启动。然后旁边那块小的呢，就是我们的 SATA 接口，然后一般是一个这样的一根线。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虽然 SATA 3能支持到6，也就是说差不多1/4 GB 吧，那也是很快的，大概700多 MB 的速度。但是呢，这块机械硬盘的实际速度呢，读大概是有164 MB， 然后的话写的话大概是只有160。好，那主要硬盘机械硬盘这一块是这样子。然后的话，那就是第二个大类就是闪存了。很明显我们的手机里面并不太可能有一块盘在那边转着，然后我们的 U 盘里面也不太可能有一块盘转着，所以我们就讲一下这个固态硬盘。
然后我这边是有几个食物啊，来给。分享一下嘛，然后我们看一下啊，这几块大的这个东西就是闪存颗粒，然后这个中间这个小的就是第二个主控，然后前面那个呢就是接口。那我们先来讲一下我们的闪存颗粒。那闪存颗粒主要是这几个种类吧。那先记住名字就行了。然后 QLC 是最新出的，目前的话只有英特尔公家会有这个一个产品。那我们来具体介绍一下。C 主要是 cell 这个单词，那这是那个 SSD 的最基本的一个单位。那在 SLC 里边呢，一个 cell 里边是只能存一个比特，然后 MLC 呢就是两个比特，然后 TLC 是三个比特。那 SLC 是最先出现的，因为它比较简单。它里边是靠电压控制的，那零的话就是空的，然后一的话就是把电压加满。那 MLC 的话，因为它一个里面存两个，所以它需要四种不同的电压去控制。那这对于那个技术就有一些要求了。那 TLC 就更复杂，所以它出现的最晚。那在以前的时候 ，TLC 是很不成熟的一个技术，那现在已经是全面铺开了，以至于到现在 QLC 都要出来了。那它们有什么不同呢？那 SLC， 这些不同的这种 LC 吧，主要一个区别就是寿命。那我们可以看到 TLC， 这边是它的擦写速度，就是说这个固态硬盘它是有寿命的，它的这一个闪存颗粒是只能被完全的就是擦除，再写入是一定次数的。那像 TLC 的话，它大概只能目前能做到1000次到2000次，那么在之前它是属于几百次的这个样子的层级。那我们可以算一下，如果说我们的吴正豪同学每天要下10个 GB 的电影。然后呢，他买了一块100G的固态硬盘，是 TLC 的。然后我们来算一下，这边教大家一个小技巧，就是说怎么样快速把这个计算器导出来。按一下 Windows 加2会有一个这样的运行的界面，然后 CALC， 然后按一下回车，然后就这样就有一个，就可以快速的把这个计算器输出来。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是一个100G 的固态硬盘，然后我们它可以擦写1000次，然后我们的吴正豪同学每天下10个G 的不知道什么的片子，然后的话我们一年有365天，啊，所以说 TLC 可以作为吴正豪同学的传家宝，应该是够用的。那我们再回来看一下其他两位。那 MLC 呢？它可以擦写多少次呢？那大概是在3000次左右。然后呢 ，SLC 的话，10万次，因为在固态硬盘里面，它是需要一点一点的往上去加电压，去加到它想要的那个位置。所以的话，你看 TLC 它需要它有很多种的电压模式，它要一点点加上去的话，这样对它的内部是有很大损耗的。然后的话，那在手机里边的话，一般都是用的 TLC， 包括 U 盘的话也是用的 TLC。不过你们如果能把它用坏的话，也是个奇迹了。然后我们去到下一个比较重要的主题，就是我们的主控。那主控基本上它是一个很容易被忽视的一个东西，但是它基本上是决定了整个硬盘的整体的性能。那它是所有的数据都是先过主控，然后再给到闪存，包括闪存数据也是先过主控，再给到外部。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在我们的这块固态硬盘里面，它有很多不同的这样一个闪存的颗粒，那这个时候呢，它就可以并行操作，这就算是某种阵列吧。然后并行操作，它的速度就会很快。然后的话，还有一个就是要均衡它的损耗，因为每一块闪存颗粒的那个写入次数都是有限的，所以你要去它主控会自动平衡它那个损耗。然后后面两个呢，主要是垃圾回收。这个的话就是说，如果你的硬盘，你的固态硬盘里有一些信息它是过时的话，它不会是直接被删除，那主控会把它先把这些东西复制到另一块闪存上，然后呢再把原来的闪存数据给擦掉，是这样的一个模式。
但是如果只有垃圾回收的话，就有一个问题，硬盘并不知道哪些数据是被删除的，所以它会把删除这部分数据再复制到新的地方，然后啊，这样就会导致你的硬盘的写入次就会被浪费掉，所以就出来了下面那一条指令，它是可以帮助硬盘把让它就是不把被删除的这个东西再去复制到另外一个地方。嗯，当然这也就造成了一个东西，就是造成了一个问题，就是说 SSD 上的数据恢复就有点困难了。然后我们可以再看一下，因为这硬盘里边的这种数据删除是要把所有数据移到另外一个地方，要达到这样一个，通过这样一个方式去实现。所以我们看可以看到一块512G 的固态，然后它大概只有477G 去给你用，那剩下的它会厂商会预留一部分空间，也是为了你好。所以你买固态盘的时候，经常会看有些商家就不给你标512，他给你标480，然后给你标240，这个样子。然后的话，我们现在进入第三个，就是我们的接口。那目前我觉得比较常用的主要是这几个接口。第一个 SATA 3呢，就是之前就是这一块硬盘它的一个主要的接口，那跟那个跟机械硬盘接口基本上是一样的。然后的话 PCIe 的固态硬盘主要长这个样子。 PCIe 的话一般是在主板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长度，这一块这个长度，这是一个4倍的 PCIe 的通道，大概的话应该是有4GB每秒的这么样一个传输速率，但是这块固态的话应该也只有2000多的一个速率吧。然后这条长的是16倍的，然后如果谁最近买有显卡啊什么的，就知道显卡大概会有那么长。然后这块短的是1倍的，那1倍经常会被用来比如说网卡，就像这类的小设备扩展的话会用这个1倍的 PCIe 通道。那然后呢最新的一个接口吧，就是 M2 接口。那 M2 图片好像挺大的话，那实际只有这么大一点。来吧，然后的话 M2 主要是有两种，一种是这种有单缺口的，一种是有两个缺口。那区别的话就是两个缺口的那个呢，一般还是走的是 SATA 的协议，就是一般是比较慢的。然后这个的话是因为有 NVMe 的加成吧。那 NVMe 相当于什么呢？如果说 SATA 是圆通的话， PCIe 就是顺丰，那 NVMe 呢就是顺丰的次日达。然后我们现在来跑个分吧，我看一下，因为我电脑里正好也有一块，就是刚才给你的那一块，看一下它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速率。这个东西就是叫倍。我们不用看这个 4K， 这个会跑得很慢。你看它的读写啊，这些速度就会非常高。我选错盘了，抱歉了，不好意思，不是那块比较烂的盘。哦，先确认词，这是比较烂的，这是比较烂。那哪个是烂的？这块稍微正常了。然后说一下这一个东西，这个是连续读写。连续读写是什么？比如说我们现在在连续读写的话是比较不常用的吧，算是。因为我们在导入，比如说我们现在往硬盘里面导入 1GB 的影片，但是在其中呢我又在做我的 assessment， 所以我在我的磁盘上会呈现一种碎片化的状态，就是说我前面一段是我的影片，然后中间是加了我的 assessment，然后再后面再是影片，所以这时候就是这种 4K 的这种读写，就是随机的这种读写。然后这个64的意思是它在64个线程同时在读，那这个一般我们民用也是用不到，一般都是在企业级上才会出现的。基本上就是，这就是，当然这个的话因为我电脑问题吧，这块硬盘它不是这个速度，然后这个读的话大概在2400左右应该是。然后我们来说一下价格的问题。那我最早介绍了我们的机械硬盘，它是2TB， 然后的话价格的话是大概400左右，比400便宜了现在。然后呢我们
介绍了三个不同类型的闪存。那第一个是 SLC， SLC 的话，我买不起。那我查一下价格啊，64GB 的，400块钱。然后的话，我刚才给你们那块非常小的那个是 MLC， 也可以当传家宝了。它是那块是512GB 的。然后的话是，我当时买的时候是1400，但是现在已经跌到900，所以现在是，想双十一你们可以剁一下手。然后的话，我最早给那块小的 SATA 口那个是 TLC 的，然后的话它是240GB 的，然后的话现在价格大概在270左右，基本上是白菜价了。好的，然后我们。然后我们介绍一下，就是其中的一个技术吧，就是这个 SMART 技术。主要是为什么？这是一个自我检测、分析还有报告的技术。那理论上这个技术应该是在美。你看我缩写就是什么 SMART 吗？虽然我不知道这东西，他也不能告诉我它现在怎么样。我为什么会在硬盘上有这个技术？因为像其他的硬件的话，它坏掉你就换掉就好。那硬盘它坏掉了，往往就是你珍贵的数据就没掉了，所以需要这么一个技术。那，有一些这个技术它是，可能需要一些软件才需要一些软件去读取它里面的信息吧。就这个，你看这里面有这些，就比如说总共写入了多少，总共读取多少，然后因为是 SSD， 所以没有转速这个概念。通电次数啊，通电时间啊，然后好，我现在这块你们还不错，没有警报之类的，然后有几次意外断电。刚刚不是报警吗？所以这是一块。然后的话，Windows 它内置也有一些指令是支持这个 Smart 技术的。然后我们打开这个东西，然后有这么一个指令。disk， 然后 get， 然后他说两个人都是 OK 的啊，这是好事情，然后可以把它当传家宝，然后虽然也不知道有没有女朋友。哎，好，然后那么，既然 SSD 那么好，我们为什么不全换成 SSD？为什么我们不全换成 SSD 呢？没钱呐。但是直接说没钱就是这个理由太真实了。我们要想点其他方面的。数据不好，只能买2080。家境贫寒，家境贫寒。我们想点更对吧？安慰我们自己的理由，为什么我们不换 SSD， 不全部换成 SSD？ 机械硬盘的话，数据的可能更。数据更会更稳定一些，对，然后呢？还有什么呢？我想不出来了，忘记了。反正就全换 SSD 就对了。然后，那我们不想全，那我们对，我们看一下一个应用场景吧，就是说，这是我们日常处理的文件，很真实。我们像 group， 我们看一下它的大小。3MB， 然后这是我们的一个 lab， 我们看一下大小，48MB， 那似乎对于这种类型的文件，我的读取速度是 1000MB 每秒和 2000MB 每秒，或者是 200MB 每秒是没有什么差别的。那我们需要的是什么？需要是我们的一些游戏，或者说是我们的一些怎么说大型的工作吧，比如说你们田同学经常飘我的电脑的原因。就因为剪片比较快嘛，就像这种原因。先出点事情，不小心把这个东西拖到了一个地方上。那我们有没有什么技术可以让我，就是享受 SSD 的速度，然后又享受说固态硬盘这样的大，那不是机械硬盘这样的大容量？
那么介绍两个技术，一个是 英特尔的 Alt 技术和 AMD 的 Store MI 技术。那 Alt 技术呢，基本上就是你要买他们家的一个这个东西，就跟那个小的固态硬盘是一样的。然后的话，它是一个，它是算一个，也算一个固态硬盘吧。然后呢，它可以用它自己的算法去，去做那种镜像，就是说他觉得你经常用这个文件，那我把它做成镜像做到我的 Alt 里面，你访问的时候就是以一种固态硬盘的速度去访问。然后的话，那这是一个小对比吧，就是在装备了 Alt 之前以及 Alt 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边这个容量啊，这是应该是一块实体的一个硬盘，那看起来很不错，但是有一个问题，家境贫寒。那一块奥腾的16G 的价格是1999，199，然后的话32G 它卖到460，然后呢我们去看一下它官方的数据，顺序读取900MB 没有，顺序写的路最高，所以说我有这个钱，我为什么不去买一块固态？我为什么要买你这个东西呢？然后这时候 AMD 出来了，说英特尔你坑钱，然后说来用我的技术。那这一块，那 AMD 这个技术呢，它就不需要像奥腾一样单独供给硬件了，它是只用软件来显示。然后呢，它可以，你可以自己配置你的 SSD， 哪一块 SSD 都行 ，HD。然后呢，它还请来了一位神仙，把内存请过来了，你可以用2GB 的内存作为像 SSD 一样使用。那有了内存这个神仙的帮忙，那这就不得了了，这个读取性能就不得了了，但是，这个技术只能在 AMD 最新的 X470 平台上运用，那一块 X470 的主板大概在1200以上，然后搭配的 CPU 就是，AMD 的 CPU， 比如说什么270X2，这一块就要2000多，差不多这样子。然后稍微总结一下吧，英特尔的话你需要购买额外的配件。但是呢，英特尔是比较安全的，因为它的那个奥腾里面是只存镜像文件的。然后呢，如果奥腾挂了的话，不会去影响你的机械硬盘里面的数据。那 AMD 呢，它把固态硬盘啊、机硬盘还有内存就是绑在一起，它速度确实会非常的快。但是如果你其中一个挂了的话，那你其他的数据就是比较难恢复的之类的。好，然后的话，我们来介绍这么一个技术，这最后一个技术，Read。那RAID 的话，稍微简单的理解就是将很多个磁盘去组织在一起。那为什么会有这个技术呢？我们看两张图啊，然后我们简单算一下，359×7等于多少？你像我们计算器。大致算一下，你用400×7，我们假设这一块两 T 硬盘都卖了400，3500。然后家境贫寒，我们有那么多硬盘，我买不起14T，但是我们可以买得起7个2T 的。然后的话，那常见的 RAID 种类的话，主要是这几种。那我为什么要介绍这几种？其实 RAID 种类有很多，2、3、4 RAID 4 RAID 5 RAID 6好像一直有很多。但是主要介绍这四个的原因是，他们可以在 Windows 下通过软件的方式进行一种组合。称之为软 RAID 的。如果你想在硬件上的话，就需要一些阵列卡之类的东西了。那先介绍 RAID 0吧。RAID 0就最简单粗暴的，我有两块硬盘，我有一块硬盘，然后啪，它成一块了。然后双倍的读取，双倍的写入。但是呢 ，RAID 0有这么一句话叫做 ：“RAID 0一时爽，数据火葬场。”什么都没了。对，只要你有一块硬盘坏，什么都没掉。那有些人说不行。我想要的是安全，那就有了 RAID 1。那这个也就比较简单理解的，就是两块硬盘去做一个镜像。那这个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它会有更高的读取速度，因为你在它可以同时从两块硬盘上读取。然后的话，有人就想了，有没有一种方式，我全都要，可以把这样组合起来？我就想要它的速度，然后我又想要它的安全，所以就是出现了RAID 10和 RAID 01。那按照字面理解，RAID 10是先组两个 RAID 1，然后再去组一个 RAID 0。
瑞的零一的话是先组两个瑞的零，再去组一个瑞的一，那哪种方法更好一些？提个问题。简单的分析一下，哪种方法更好一些？瑞的一零。那一般来说的话是瑞的一零更好一些，因为在瑞的零一里面，你只要坏了一块盘，这就挂了。但是在瑞的一零里面呢，你坏了一块盘，坏了一块，它还能接着运行的。然后呢，就发现了一个问题了，好像还是蛮贵的样子。我用了四块硬盘的价钱，只提升了两倍的这样一个那个空间，包括速度啊之类的。那有没有一种折中的办法？那就是介绍一下这个瑞德五。那瑞德五的话，它就是安全、性能以及成本兼顾了。它主要的作用就是主要的方法就是在这中间加了一些校验的模块在里面。那这个校验的方法，我觉得可以讲一下，是因为它采用了一个这种方式。那个字母叫啊，一格叫。没事，到时候我改变新华字典就行了。就像说服一样。说服。哦，说服已经被写到那个新华字典里了，就已经念说了，不念睡了。然后主要是这个的话，你们有几个是大一的？哇，好多大一的！你们可能对这个易货不是很了解，但是你们应该知道货吧？知道。雨货。不知道。雨是什么意思？知道。解释一下。那你们大一的把时光推半年，然后你们看一下这个东西，你们知不知道是什么？这个东西还记得吗？这不是货吗？对啊，就是货。应该是雨。啊，那我们啊，这个那雨就是这个。是雪。这就是雨了，对吧？就这是雨。那我们来写一下，先写一下货的公式啊。这个零。那如果 A 是零 ，B 是零 ，Y 是多少？零。哦，好厉害啊！是 OVO 啊。好，那如果 A 是一 ，B 是零，那 Y 一，啊，那这个就零一一。那如果两个都是一呢？这个是一。那易货的主要一个不同就是在这一步，最后一步。如果两个都是一的话，它是等于零的。那易货有什么优点？易货的优点在于，就是说只要你知道其中任意两个东西，你就能知道第三个。然后的话再讲一个易货的一个小应用，我们假设现在有两个数字，一个是 A， 然后它等于101，一个是 B， 等于110。我现在要把这两个数字交换一下位置，我让我的 A 等于110 ，B 等于101。然后的话，大二的同学可以往编程的方面考虑一下。大一的话，你们就想就类似于是把大象放进冰箱里那样的一个步骤去想，怎么样去完成这么样一个事情。什么叫交换？就是我现在 A 等于101，我现在让 A 等于110 ，B 等于102，做这么一个操作。你如果写编程，你会怎么写？再设个变量 C 的。对，最简单的方式，我取一个变量 C。然后 A 给到 C， 然后 B 给到 A， 然后 C 再给到 B， 就是完成一个交换。那我们现在来，我们看一下怎么用易货去做这个东西。我们取 A 易货 B，A 等于 A， 那易货在编程里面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符号，然后 B， 那我们可以看一下等于多少？一和零，取易货应该是几？一啊，不是零吗？零和一取易货是几？一和一呢？然后呢，我们再用 B 等于，就是现在 A 已经变成零一一了，那我们再取这个易货，来，零和一取易货是多少？田同学，一和一是多少？零一，然后一零一，然后呢，最后一步，让我们在 A 再取他们的易货，那就是这两个。一和一是多少？零一。好，现在 B 变成了101 ，A 变成了110。好帅呀！
所以说主要是通过这样一个易获的一个教练，然后而且我们发现他把这个不同的校验的这个文件存在了不同的盘上，这也某种意义上组成了一个 read。 好，那关于 read 的话，然后下一步就是搭建了。搭建的话，如果在笔记本上的话，因为硬盘的有限，所以可能弹不出来这个界面。那如果你有一台台式机的话，然后硬盘稍微多一点的话，那有两个未分配的话，它会自动给你形成一个这样子的简单卷，是我们一般最常用的，就比如说我们要新建一个盘，简单卷，然后下一步下一步下一步就行了。跨区卷的话，它是把两个硬盘组成一个，但是它不是对的，它会如果这两个组成一个跨区盘的话，那它会先把这个写满，然后再去写下一个。那么带区卷，那就是我们就是某种意义上的 read 零了。那镜像卷，那就是 read 一了。然后下面这个 read 五卷呢，它需要三个，因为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图，它需要至少三个硬盘去组成一个 read 五。所以的话，因为我硬盘不够多，所以我没有解锁这个成就。黄老师，我有问题。嗯。什么叫卷？这个是微软的很垃圾的翻译。对。音量。是 T 级的意思吗？不太好跟你解释这个东西。长大了你会知道的。在 Windows 里叫分区的意思。什么？在 Windows 里基本就是分区的意思。我们可以看一下那个，就是有一个在你右键那个 Windows 那个小标，然后就会调出来一个这样的一个界面。然后啊，这样就是你硬盘的基本的一些东西。然后这边的话，你就可以这样子，就可以多进行一些操作了。如果你想从这个卷里面去搞出来一个卷的话，你点一下压缩卷，然后还是比较智能的，会自动帮你查一下还能用多少，然后你随便给它一个数字，这个可能要那个分一段时间啊。然后这块你就可以，比如说可以新建一个简单卷，然后就无限下一步就行了。然后哎，这边就建好了，然后的话，然后就有一个很纯洁的易卷在这里，基本上这是新建盘的一个操作。好，那今天那讲那么多，其实作为一个计算机的学生应该明白，就是说数据的这样一个重要性。然后我们看一张很有故事的图片，这是一个有故事的牌子。然后这个为什么会有这样一块牌子立在 T6 的机房里面？因为他在逗你玩。关机文件会自动删除。骗人的。对吧？骗人的。那。哈哈哈哈哈。可以重启。一个我们认为是常识的东西，然后它被做成了一块牌子立在了这里。那其中当然发生的某些是这个龙生给我们讲过。当时好像还蛮。哎，反正就是能读得出来 ITSC 的无奈在里面。然后的话，看一下，基本没有什么了。我要讲就这么多，希望大家能够注重数据的安全吧，然后把我发下去的硬盘都还给我。没有啊。你刚发的。没有。谢谢大家。